志闯成为昌先生。是台新银行文化基金会董事长郑家忠先生，不过这间刚刚已经离开了，欢迎他。那接下来为您介绍卓越新闻基金会执行长邱嘉颖小姐。讲话讲话，我在下面毫无危机意识，我认识大错。各位好，那我们昨天卓越新闻奖刚颁完奖啊，所以我是属于一个惊魂甫定的状态。有曾经有得过奖的啦，对，就是我们的。不过今年听院调查报道从缺，所以我们接下来我们会有一个座谈会，我们要讨论那个调查报道的匿名采访的问题，因为这个是一个很有争议的一个新闻议题上一直被讨论的。什么状况之下是不是绝对不行？那什么状况之下可以？但是原则是什么？那怎么判断？我想可能就是一种情境的伦理吧。你心中可能要一把尺吧，然后因为从缺之后我们的入围者就怨声载道，没有那么严重了，但是他们就会反映说这么严格，评审都没有考虑到我们在新闻现场那个是一个什么状况，我们不这样子我们怎么拿得到消息，或我们怎么有办法进行我们的采访。我是说延续这个昨天这样子的一个思考，那我觉得其实新闻议题的这个辩论，其实我想无论是在专业的新闻工作者，或者是所谓的素人记者，我觉得都是很有意思的。那我觉得这个我能够参与这个 WeReport 的创立我也很荣幸的哈。那虽然后来因为我必须要还是去服务专业的新闻工作者哈，我后来就比较没有参与 WeReport 的运作。不过我还是要这个沾沾自喜一下，因为这个You support we report 我记得我们当初在讨论的时候，好像是在下我的一个小小代理，后来就大家就觉得还不错啊，就被采用了这样哈，所以就是这个始作俑者啊，不过是一个好事哈，就 You support we report 这样子又简单明了。那既然已经走了3周年哈，那我在这边特别要觉得要向这个在座郑平啊，然后云慧啊致意啊。我觉得，就好像我们今年的新闻界特殊贡献奖得主有一个冯小飞女士啊，那在座的这个独立记者，独立记者可能认识她啦，就是她基本上就是自己就是在灾区办社区报，然后自己就去小农的地方，然后媒合消费者跟这个有机生产的小农，他就是十几年来他都在做这些事情。那他就是默默的做，然后他就觉得这个事情是对的，然后他突然接到电话 email 说我们要颁奖给他，他吓一跳，然后他在我们的颁奖典礼上他就做了一个很平时然后很诚恳的一个演讲那这个等一下他也会出现那我们的评审团在告诉我们说为什么给小飞讲的时候郑校长郑瑞成校长代表评审团致辞的时候，他提到他说他用那个惠特曼还是谁的诗对不起忘记了他说没有走过了对Frost 他说没有走过的路，他说我选择了一条比较少人走那其实在座各位给我的感觉也是这样子，我觉得你们都是选择一条比较少人走的路了。那这个其实是我所敬仰以及敬佩那我觉得其实不只是政府跟员辉，我觉得在座的很多的朋友们也是有这样子性格，也是有这样子的就是有这样子的这人生的偏好的人生选择的偏好的人那其实我就觉得蛮感动的。我觉得台湾的社会你说我们获得什么我也说不上来因为其实就觉得好像那种钱多事少离家近的事情好像永远不会落在我们这些人的身上，可是我觉得我们的回报应该就是我们有看到台湾社会的改变吧我觉得我刚在台下还在跟丽云咬耳朵，我在跟他说我觉得台湾社会真的有改变
东海跟一些学生上课的时候，我问他们说你们今年有投票权的举手，那很多同学都举手，因为他们是大三大四的学生，然后我说那里没有去投票的都的举手，他说大部分的人都没有把手放下来，我说那你们通通去投票，他们都点点头，我说那你都反向去投票，他们都点点头，然后我就说那你们觉得你们投票跟这次太阳花有没有关系，那他们就点点头，我说可不可以讲一下为什么，还有一个男同学就说因为他们觉得过去他们都觉得政治离他们很遥远，他们觉得是很肮脏很龌龊，然后很就是是一些大人的一些这个就是不干净的或是那些负面的啊，他们认为跟他们没有关系，可是自从学历之后他们觉得政治其实有一些更深刻的面向，他们觉得他们要开始关心公共事务。好，那我觉得这当然不是说是公民记者或者是吴宇通或者是新头科单独的努力，可是我相信我们这些新的媒体跟这些新的声音跟这些新的平台跟这些新的管道包括这个具有公民记者精神的台大议论坛，在整个太阳花学运里面跟主流媒体的这个对坐就其实主流媒体刚开始的时候他们也不太确定这个太阳花是怎么样，所以他们其实你看可以看出他们的摇摆跟他们的犹豫跟他们的不知所措，他们其实不知道怎么样去诠释跟论述这个运动的时候，我觉得公民记者然后独立媒体然后新媒体平台其实扮演了很重要的就是去突破重围然后去跟主流对坐的一个角色。那我觉得在这里面然后让年轻人可以看到说，我们这个主流媒体其实不是，我们媒体不是铁板一块，我们其实还有很多的选择那我觉得我们没有自外于这个时代的洪流，而且其实我觉得在座的同事走得比较前面的所以我匆匆的被点上来讲那如果是有语无伦次的地方请大家原谅。可是我想我讲的是我心里。